原标题：古代四大丑女排名第一的是谁？皇帝为什么要娶她为妻？皇帝的第四位妻子叫做嫫母，嫫母没有母仪天下的雷祖那样幸运，她不仅没有子孙做过帝王，而且长得奇丑无比，丑到什么程度呢？见过她的人是这样形容的：她的额头像大大的锤子，她的鼻子像高高的山丘，虎背熊腰，皮肤黝黝黑。威武的皇帝为什么会娶如此丑陋的女子为妻呢？原来嫫母虽然容貌丑陋，她的品德却十分高尚，所以才会被皇帝选中。而皇帝与嫫母喜结连理，还纠正了当时社会上流行的一种陋习。皇帝时代社会上流行着一种婚礼习俗，抢婚。抢婚就是不管你愿不愿意，只要你长得漂亮，长得帅气，只要我看上你，我就会用武力把你抢过来做我的新娘或是新郎。也就是说，那个时候不光男人抢女人，女人也会抢男人。这样的婚俗搅得每个人都不敢出门，想与被抢的家族场，常以武力解决矛盾。有人向皇帝谏言，再如此下去，我们的部落一定会大乱。皇帝对此也非常头疼，对于抢婚的这些人，他打也不是，不打也不行，真是左右为难，无所适从。图片来源于网络。皇帝心烦，抛开所有大臣，独自一人在河边散心，忽然看见一女子坐在河边唱着山歌，洗着衣服，那歌声婉转轻盈欢快，还有一群鸟绕飞在他的左右唱和不已。皇帝听着动人的歌声，只觉得像是窒息窒息的房间突然打开一扇窗，一股新鲜的空气穿堂而过，沁人心脾，沁人心脾，再差的心情也早已抛到九霄云外。怎么会有如此快乐之人？皇帝思忖忖着走了过去，可是一见那女子，皇帝着实吓了一跳，心想这世上又怎么会有如此丑陋的女人。展开全文图片来源于网络。皇帝毕竟是见过世面的大人物，瞬间镇定下来。你在这里难道不怕被抢婚的人抢走吗？女孩表情非常自然地答道，我长得这么丑，怎么会有人来抢我？那你又为何会如此快乐呢？快乐是会传染的，皇帝在这快乐的歌声中忘记所有烦恼。你是说我长得丑就不该如此快乐吗？那女孩问道。皇帝略显尴尬尴尬，不知该如何回答女孩的问题。女孩笑着说道，我不介意你认为我长得丑，可是丑的只是我的容貌，只要我不停地提升自己的德行，只要我始终保持内心纯正，长得丑又算得了什么呢？总有一天有一个人会认可我的贤德之美。皇帝被这个女孩的乐观与坦率吸引了，令他更为高兴的是，他在这里找到了心中那道难解之题的答案。皇帝对大臣说，我要在天下的女子中再选一位妻子。大臣一听，这事儿好办，于是昭告昭告天下。很快全国各地的美女们源源不断的涌到京城，可是皇帝对这些女子一点兴趣都没有。大臣实在是摸不透皇帝的心思。没几天谜底终于揭开，皇帝把在河边遇到的那个丑陋的女子娶回家中，做了第四位妻子，并给她起了一个名字嫫母。图片来源于网络。人们非常疑惑，世界上这么多漂亮的女孩，皇帝为何单单看上这位奇丑无比的女子呢？皇帝对大臣说道，重美貌不重德者非真美也，重德轻色者才是真贤。意思是说，重视容貌而不重视德行的女子，即使长得再漂亮，那也不是真正的美丽。重视德行而忽视容貌的女子，那才是真正贤德之人。我们要娶妻子，就要娶贤德的女子。传说
皇帝在征战炎帝、蚩尤时，正是魔母协助他稳定后方，为他解除后顾之忧。正是皇帝的言传身教，人们改变了婚俗观念，再也没有发生抢婚事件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